完了，哥哥姐姐们，开着挖机游全国的路上，车坏在半路上了，这可咋整啊？人生短短几十年，别把梦想挂嘴边。哥哥姐姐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棒棒糖。昨天晚上找了一个露营的地方，被一群小朋友给围观了。不一会儿又来了一个大哥，看我兜里边有料，想让我帮他把路边给填一下，把这儿填上是吧？就是这里。这个地方和这里不一样。哦，你们公交常老是停这里是吧？对，因为这个下面有个水管很细的是吧？他们这个一停呢，我怕把那个水管压破了，压坏了，就没有水。那我正好兜里边那料我给你放这儿。这没有多少料，就这些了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谢谢师傅。没事没事。今天就打算在这儿搭帐篷休息了。万万想不到的是，今天的意外从清晨的鸟叫声就已经开始了。这一觉醒来被围堵了，这咋出去啊？每天吵醒你的不是汽车的轰鸣声，不信你们听。从天没亮就开始叫。起床。美好的一天从起床开始。完了，这本想早上刷个牙，水也没了。哎呦，这咋整？这实在是也没办法，擦一擦吧。一会儿看看哪个地方咱接点水。昨天就给忘了，昨天用水的时候水流就很小。哎呀，今天干脆一点都没有了。哎，牙也别刷了，咱们往前赶点路，看看哪个地方。哎，有水咱们接点水吧，走，出发。路边有个垃圾桶，我们把生活垃圾给丢一下。这不对劲儿啊，我这上面怎么老是咣咣的响？赶紧下车看一下。是不是我这空调散了？这检查了一下，空调也没有松。先不管了，咱们找一个安全的地方再检查检查吧。我们把东西收拾好，继续赶路。这不行啊，还是响啊！这路这么平，肯定是哪个地方坏了。这咋整啊？哎，前边有一个大哥拦咱们，啥事儿？这车怎么了？打着双闪呢。咋了哥？你这车有问题了？我车没问题，我那个厂子里边就一个老树，它已经把它锯掉了。我就想，那个上面不能走履带的，就比较好。哦，就能不能给我把那个趴一下，把那个就是把那树根挖下来？对，树根它旁边一个花坛，把花坛把它趴了，把树根趴起来。哦，行，可不可以？离这儿给点费用给你。离这儿多远呀？我都知道了，就路旁边。我发个定位给你。那个往前走的时候，定位一到那个鱼塘那里，你就等着我。行，我先过去。大哥已经把位置发给我们了，我们开得慢，先按照大哥的位置先过去。大哥还要在这边等一个车，他说了这个活干完之后要给我钱，但是我们在交谈的过程中，他在路上也是无偿救援，所以今天这个活咱们不收大哥1分钱，帮大哥给解决掉。走，我们先往那边赶。大哥不一会儿就追上了我们，但是我这驾驶室顶上传来的声音越来越大了，哎呦，特别的刺耳，赶紧帮大哥给干完，咱们检查检查车辆。哦，就这个树墩是吧？把它扒开，扒到旁边来就可以了。哦，这个都保留？不要，全不要了。哎，就是把它扒到旁边了，我把这个位置，它这个已经没用了。哦，腐了。哦，这是个古树，就全给它拆散了。拆散了，倒到旁边来。那你有车吗？我直接给你装车上面就行了吗？我就让到时候我搞个铲子来装。哦，那也行。明白了大哥的意思，咱们开搞，赶紧干完，赶紧检查车辆。这声音越来越大了，只要一有共振，这从后边传来的声音就越来越大。这个地方大哥要打混凝土，咱们还是给他拍一下吧。我感觉应该不是啥大毛病，因为仪表盘上没有一个报警，只是共振大了就会有噪音，但是心里也慌得很。我说是不是要做了喝点茶？啊，我就不做了。啊，你这个斗你要不要洗一下，还是怎么搞？我不洗了，我就这样。就这样是吧？啊，他干活的斗，他没事。好。你们这儿有那个自来水吗？有自来水，不是我接点水。可以啊，你是要干嘛用？我接水箱里边。可以，这有多大的水箱？就那个呢。我这有管子，来。哦，满了。
辛苦辛苦辛苦。没事没事没事，行，我走了。嗯，走了。慢点啊！哎，在大哥这里接着水的时候，聊天聊的都把我车的故障给聊忘了。刚从大哥那儿出来，想的越来越厉害了，肯定是哪儿坏了，咱们赶紧去下车检查一下。实在不行了，走不了了。哎呦我去！总感觉是后面哒哒的传过来的声音，也不知道是哪儿。完了，就这个响，完了，帐篷掉了。哎呀，完了，这帐篷变形了，这帐篷勉勉强强收上了。完了，也不知道问题大不大，咱们先往大哥那边走吧。走，我还得麻烦你个事儿啊。我那个帐篷这儿好像掉了。哪个帐篷？你正好，你这儿有电焊师傅是吧？有。这儿，你看他把我那个驾驶楼给顶破了是吧？给顶破了。你看，打点胶，跟他打点胶。不是打胶打不住，他应该这边应该得顶一个棍儿。顶在哪？顶在这上面。顶在这个上面。这上面能不能升开？能不能焊？能焊。你看他那个，我说走着他老晃。行。刚下来了，一看，我操，这儿顶坏了。这就是咱们哥俩的缘分。真是缘分这。这我们于师傅来给你搞啊。行。你安排他给他帮忙搞好啊。行。把漏水的地方给搞一下。要不然我先上去一下啊。行哥，你先忙着。师傅给我量好了尺寸，下好了料，然后用电焊给我焊好。你看这帐篷收起来也特别丝滑了，你看怎么晃都不会有异响了。这回结实了。结实了吧？结实了。今天在路上遇见了大哥，很好，这个兄弟太仗义了。免费救援。大哥有点事儿，我帮他解决了一下。对。然后呢，我在大哥这儿也加了水。好。正准备我走的时候，哎，我这问题来了，这帐篷散掉了。回手我又过来找大哥。没事，大哥给我解决了难题。没事，真的太感谢了。好人一生平安，兄弟。好。真的，我们两个今天就属于互帮互助。对，好兄弟。没有大哥这个地方，可能我今天是这个地方。就是开焊了，可能一个问题会影响多个问题。真的，我在路上自己真的没办法解决。我们希望我们兄弟一路顺风啊！行，好，谢谢哥。那我就不过多打扰了哥啊，我就走了啊。祝你生意没事兴隆，以后机会多，我常去河北的朋友也多。哦，行，没事，简单的，好，行，快去。那我就走了吧。走吧。好，行。哎，大哥正在忙着装车，咱们挥手告别之后，继续赶路。就在我半路想要去加油的时候，万没想到，行了，加不进去了。哎，这大哥怎么还给我转红包了？我才看见。哥，你还给我转钱干啥呀？我一会儿再找你说啊，我加油呢。这是啥情况？充值不了呢？我线上给你支付一点，线下再给你点现金行吗？那分不了。分不了。对。啊，分不了啊。对啊。那我给你钱，你把现金给我，我微信转给你。哦，那也行，那也行。直接的手机。我上边钱不够了。可以，你把现金给我。哦。正好能凑合。你看一看。那正好，你270都转给我吧，要不走吧，那你要不够。我为什么点的次数多了，他不让我充值了呢？你点几次啦？我刚才点了好多次。一天只有5次。啊？一天只能点5次。我充不进去，然后我就换卡，我就充。那就充不了了，你再点也没用了。那这个线上就充不了。我刚试了一下，我那个几个卡里面都没钱了，我点了好几次。一天我去，那我给你现金也不行啊？你这个你也付不了啊。那这个分批次也付不了了。对，那个是单笔你加了一次性加出来的，那个付不了一半。哦，行，那我找他们借点吧，那就不换了。
啊，我找他们借点。他并不能打电话，就这样。哦，行，那你扫我吧。行，麻烦了啊！现在回头想想，每一件看似倒霉的事儿，最后都被一件事儿恰好化解了。或许是老天爷安排小鸟把我叫醒，让我早早出发，遇见了大哥。大哥这个人，平时在路上遇到谁有困难，都会帮一把。恰好在这个时间点，我们两个人碰上了。我先帮了他，他后来又帮了我。这不是谁在单方面施舍，而是两个愿意伸手的人，在刚刚好的时候遇见了彼此。我帮他干活没要钱，他却悄悄地转了账，我退掉了红包。那份善意已经绕了一个圈，又回到了我身上。这一天最大的感受就是，你帮了别人一把，老天爷就会在你不注意的时候安排另一个人来帮你。开着挖机慢慢走，这一路上的故事比目的地更值得被记住。下一站，温暖继续。